啊，现在马上凌晨1点了，还有人一直在献花。这2天这样子，这2天啊，这谁让你们早点下班呀？办事处嘛，这办事处，办事处让早点下班，但是他这个灯为啥不亮呀？他就不亮，灯不亮，那关了。哦，好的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啊。不是，你是哪里的？你为啥要让人家关店啊？关一部分灯。不是，人家回家没有视频，你为啥要让人家关店呢？有啊。啊，你是哪里的呀？你是哪里的呀？老乡。啊，你是哪里？你为什么要让人家关灯呀？我想问一下，你是哪里？你为什么要让人家关灯呀？是。啊，就是今晚是个不眠之夜，你知不知道？人家老板并没有说想自己关灯呀，你为何要强迫人家关灯？我想问一下。但是你这是强迫，刚才你们来。凌晨2点了，漆黑一片，然后还有几位市民还在，也准备要撤离了。然后还有人在献花，啊，凌晨2点。来呀来，去呀去，都是一场梦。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，也空。日落向西，来月向东，真情难填，漫无情动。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，一空。都是一场梦，红尘来呀来，去呀去，也空。日来呀来，去呀去，都是。我看到这些视频，我都觉得害怕死。比如说人都吓也吓死了在里面。哎呀，希望永远不要再发生这样的事情，真的，永远不要发生这样的事情。冒着气垫。从东风路那里坐到这里，离我家就剩1站，我害怕，孩子给我发视频视频到这儿了，到这儿结果出来以后，我打电话他说救援来了，救援人他当时都不知道什么了，有人把他背出来，可能见到氧气再过来，我就一个孩子，我真的很害怕。我们就在最后一个车站。
这个。我妹妹就是唯一的幸存者。我是从最后一个车厢游出来的。他们全是被淹死的，没有前面车厢的人那么幸运。你们是2次返回之后到了最后一个车厢吗？不是，我们一开始就在最后一个车厢。那您是幸存者？我妹妹是最后一个车厢被救出来的，我是在水淹到脖子的时候自己往前游了一个车厢活下来的。高温了。其他的人有被水冲走的时候，你看到了吗？被水冲走，他们全部都是第一批从前面的车门出去的人。你们哪儿的汽车呀？我们是外卖的，有没有外卖呀？这是外卖啊！先别这样抹黑。